欢迎来到 TGN Star News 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别再问王一博为何不考主持证了，吴证主持了几年已经是给他的馈赠。2021年很多娱乐节目都非常被动，而天天向上也被改版，而王一博因为不试持证上岗而退出了节目，这让很多粉丝深表失望。同时也纷纷询问王一博为什么宁肯退出也不去考一个主持人证呢？其实啊，王一博在天天向上主持的这些年已经是大家给他的馈赠了。可能很多人不知道，其实也不是谁都可以报考主持人证的，因为具备考证资格的人学历必须是全日制本科，另外如果能力特别优秀的可放宽到大专。很显然王一博一条也不符合。如果早知如此，主持人上岗证的硬性条件会被管控的如此严格，那么13岁的王一博可能就不会做出那么莽撞的决定了。王一博1997年出生于河南洛阳，初一开始学习街舞，初二时候报名参加了一个全国顶尖的街舞比赛，并成功进入 hiphop 组的16强，因此也被乐华挖掘纳入麾下。而那一年王一博不过才14岁而已，可是心智还不成熟的王一博哪里知道读书有多重要，更不懂得什么叫长远之计，于是他草草对付了学业。也是从那时开始，王一博正式与中国正统教育脱轨，学历也成了谜。关于王一博的学历，坊间有两种传闻，有人说他是完成初中学业之后才去的韩国训练，有人说他初中没毕业就去了韩国，在那里上了首尔翰林艺术高中上学。但即便是这样，这所所谓的艺术高中学校根本不被中国教育部承认，所以他即便读完初中，那最高学历也只有初中学历，倘若没读完就去了韩国，那甚至更糟糕，有效学历不过小学而已。不过王一博的成了当红的流量明星，并没有受教育跟学历的形象。2014年从王一博出道到后来一步步崛起，他无比璀璨的星途的确都是靠着自己一步步努力得来的。从男团出道，再到后来拿到了天天向上的主持机会，大概王一博也愈发觉得上学没什么用吧。但是王一博在娱乐圈事业混得风生水起的时候，2019年末，湖南广电收到一纸诉状，有人举报王一博无证上岗，官方调查后回应表示情况属实，并要求湖南卫视的节目逐一整改，王一博的名声也就随着他低学历的事实而受到了影响。从男神主持人变成中的酒漏于九年义务教育的漏网之鱼的称号，而且网友们还顺着这条线大兴又搬出了他更多文盲事件，他多次在节目中书写错误的文字，让很多人对他的文化知识储备水平也开始了嘲笑。甚至有的网友毫不留情地议论王一博的文化知识大体停留在了14岁那一年。可是舆论压力再大，站在风口浪尖的王一博也无能为力，毕竟文化跟学历都被他用来交换早几年成名了。虽然很刺耳，但是这能只怪王一博吗？13岁的年纪，王一博心智还不成熟，他还不懂学历跟文凭居然这么重要，而放弃学业又意味着什么？而这个时候家长跟公司却没好好引导。而反观王一博签约的乐华公司，他们手下的艺人孟美岐、吴宣仪、黄明昊等人都是学历低的出奇。乐华的老总杜化增在节目中透露，他的选人标准就是颜值。光从这话就不难听出为什么乐华娱乐的标准有多么吓人了。只能说王一博能有机会到天天向上做主持人，这一段经历对他来说已经是一份很好的馈赠了，所以他的退出并不奇怪。不知道现如今的王一博有没有悔恨当年读书少呢？感谢您观看视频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以支持我们。